人生不插花，人生可以不插花，但是对美好的事物一定要插花。本节目由见证环境教育基金会与上下游副刊共同制作，我是上下游副刊总编辑古碧玲，欢迎我们的来宾胖胖树王瑞敏。总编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胖胖树。好，瑞敏哈，我们上次其实有谈到一个摄影家哈，因为我们讲到种树的时候，我们就谈到一个摄影家叫做 Salgado 哈，他是巴西人。那因为什么会谈到他呢？就是因为我们最近在谈这个永续的话题是很热门哈，我一直在讲说种树减碳也是现在很多跨国企业他们想要储存碳汇的方法哈，他就想到这个纪实摄影家这个 Sebastian Salgado 哈，因为瑞敏我们等一下要谈到底种树要怎么种哈？那我们先来谈一下这个 Salgado， 因为其他我非常喜欢他的摄影作品哈，瑞敏应该也看过一些他的摄影作品哈。对，对，他是从小就在巴西做农场长大，那后来他去法国念了经济博士哈。其实他是原来在金融业做嘛哈，经济学位。那其实他也做那个金融学者，其实他的原来收入是很优渥，后来他就喜欢摄影哈，他就真的就放弃了所有一切，就去拍照。然后他是马格兰啊，很多就是马格兰的成员哈，然后得了非常多的摄影奖，因为他觉得影像是可以让世人看见这些不被人注意这些边陲国家的工人啊，还有这些民众的这些艰辛的生活哈，所以尤其他去矿场嘛哈，他拍了很多这些矿工的生活，还跟他们住在一起，融入他们生活。那其实他很有趣，就是他也继承了，因为听说他们家7个姐妹，他父母最后把那个土地给他们姐妹兄弟姐妹，只有他一个弟弟了哈，然后好像然后他后来那个7个姐妹都放弃那块土地，就直接给他。那给他以后呢，他其实就是他回去以后，他发现说，哇。他小时候住的地方一半是雨林，现在只剩下0.5%哈，所以哇，我想问瑞敏，先问一下，就是雨林真的这么快消失吗？真的有消失这么大的比例吗？其实我们先看一下雨林的面积好，让大家可能会比较有概念。是。我们常常讲亚马逊雨林，亚马逊雨林大概多大呢？我们讲台湾是36000平方公里，是。我们先让大家知道，那亚马逊号称有670万平方公里，670万，好，所以它等于我们才36000哦，它是670万哦，等于是200多倍哈。对。那第二大的这个刚果，大概号称也有100万平方公里。OK， 对，就面积是雨林，光是这2大雨林面积大概就这么大。是。那全世界就更不用说了，就是大概是这2个加起来还要再翻1倍。是。因为其他的是比较零碎的，这2个加起来大概就是超过1半了。OK， 超过1半。然后这2个加起来，然后大概要再乘以不是乘以2啦，没有到那么多，大概就乘以1点多，就接近2，我们就大概想接近2这样好了。那因为面积统计的年代又不太一样，所以会有一些误差。就是有的面积它可能统计比较早，然后有一些早期它可能用估算，我们先不管，我们就是一个大致上的数字。是。那这个是雨林的面积，那我们来看号称每年消失，就是我想大家都有听过什么每2秒钟少掉一个足球场。对，我们常会听到这个数据，我很早就听过这个数据。会听到这个数据。那基本上一般大概每年大概会有1万公顷被砍掉。那一平方公里大概就是1万公顷，所以它的速度大概是这样。是。就是1万公顷，大家知道它的倍数的概念。1万公顷的倍数的概念，好，就是我们先讲大家可能对1公顷没有概念，1公顷就是接近台湾的所谓的1甲。OK， 就对，1公顷的1甲，对，那大概就是3000多坪。是，就是一个社区大。是。那大概就一个社区大。那1公顷大概是0.01平方公里，所以1万公顷
大家就知道1万公顷大概就是10平方公里，大概是10平方公里，是。那所以10平方公里跟几万比起来，它当然不是说你突然1年这样，你雨林马上2-3年就会不见，当然没有这么快。但是如果你不制止它，或者是你又就比如说15年到2020年，等于是加速的，每年被砍掉的速度越来越快，那它可能就一直不见。那比如说现在统计亚马逊雨林从有统计到现在，大概已经少掉17%了。17%是。对，就17%，大家可以去算一下，因为都是数字，我们就给大家这些数字概念，所以很快就是如果因为说真的，比如说我再讲一个概念，大安森林公园才27公顷，比台大还小，每年消失1万呢，是，那当然你消失几座来比，吓死人了哈。对，就很惊人了，就非常吓人啊，真的很吓人。那你一般随便一个游乐园，了不起就60公顷而已，对，就一般一座大学就在50公顷，那1万公顷，你就知道，那当然就很惊人的，很惊人，从飞机上都可以看得到那一片空掉了，是，甚至卫星上都看得到。那当然它是点状加起来的，点状加起来，那所以速度上来说，就是以过去人类没有大型重机具来说，过去这20年大概是雨林被破坏速度最快的，是。然后为了养牛，为了种油棕榈，对，为了各式各样的农作物，就不断的砍。说真的，就不断的砍。然后说真的，有雨林的国家，大家知道都是热带国家嘛，对，那都是经济条件偏向不好的，是。那大家如果还有印象，2000几年还在讲什么金砖4国，巴西还是其中一个，巴西是其中之一，对啊，然后那时候巴西还得意洋洋说我们经济发展，也不能说人家得意洋洋，人家经济发展就突飞猛进嘛，对，他们还有人口红利，对，那还有人口红利嘛，对，那可是随着环保意识抬头，甚至美国人就开始，就很多人知道我们不能再吃巴西养的牛，还有大豆什么，就开始会有人提出抵制。是，那当然还是很多人继续在吃啊，这是其中一个，这个没办法的事情，因为有经济有利益，是很多人他就不会考虑那么多。对，我们环境破坏的部分，他就会觉得反正那么大，是。个别砍掉的，也许他比如说他这边砍掉100公顷，他就会觉得还有600多万平方公里耶。是，我砍掉这个根本就是头上拔2根头发，怎么会9牛1毛的感觉哈？对。可是如果当每个人都这样想的时候，那加起来就会非常可怕，非常惊人。对，可怕的不是一块，是可怕也不是1年，可怕的是它是持续性变，对，这个确实是哈。其实瑞敏讲到这个东西，我觉得真的很重要哈，就是说，因为我们常会觉得说啊，我就这样嘛，只有我一个人嘛哈，也没有什么很严重。可是其实真的，我最近才看到一个新闻，说有一群16个小孩。告这个石化公司不断的开发，告成功了哈。我有看到这个新闻，我不知道瑞敏有没有看到新闻，可是看到这新闻也觉得很有趣，因为我们在讲说过去20年人类因为城市急剧的发展嘛哈，然后人口真的是我们刚刚讲到人口红利嘛哈，人口暴增。那当你这些新兴的国家兴起以后，其实第一个会供应它的就是这些热带地区嘛，所以热带地区就是我们刚刚讲了，它雨林就真的是快速的消失。那我们再回头讲到这个萨尔卡斗哈，你当然很有趣，他因为长期他把镜头都对准这些边缘世界的这些人哈，然后最后因为他每天看人家都很痛苦，最后他就深陷在这个痛苦中，他觉得他自己生病了。那时候他就说他常尿尿会有血哈，那他就去看医生，医生就说你根本没有问题，医生说你应该是心累了。所以那时候他太太也蛮好了，他太太就说那既然这样，你要不要休息一下，我们干脆把这个消失的雨林的这些树重新种回来哈。那我就看到他说他栽种了这个250万棵树哈，重新造林，他就说他要还给地球一片那个自然生态哈。瑞敏，你要不要来说说这个故事？就你所知道的。
其实他在上个世纪末，他就是到处摄影。他原本学经济，然后他是联合国，在联合国工作。那因为他到世界各地去，他就看到了很多所谓的底层的，包括矿场，包括采矿的地方，就类似血钻石或者是大挖硫磺。大家如果有看过那些在第三世界国家挖硫磺、挖各式各样矿，其实那些人他的寿命都很短的，而且他是大家都聚集在那里，为了可能比其他地方多赚一点钱，他牺牲了，他用他年轻的生命，那说真的，那早期的照片真的是，真的看了很不舒服。可是他想要让世界知道说还有很多贫穷的人，那他30岁才开始学摄影，是，对，他是1940年代出生，还是1950年代，我有点忘，差不多，也有蛮有年纪了，对，然后你看他一到1990年代开始，他在卢安达，因为大家都有记得卢安达曾经内战嘛，对，他在那里待很久，死伤惨重，那时候死很多人，他每天看到就是死亡。说真的，不要说每天啊，你像我一些朋友在医院工作，你久久遇到一次，人是不可能对这件事情麻痹的，就是还是会有心里面会有，不可能说因为发生很多次，你就没感觉，还是会很不舒服。那他就是像刚刚总编说的，他觉得他病了，那所以他其实也是在他年轻到处跑的时候认识他太太，对，然后我觉得他太太蛮支持他，后来就因为就是必须远离那个环境，不然他真的精神方面会崩溃，他就回到他的故乡。那他的故乡其实是在巴西大西洋沿海这一段，这一侧就是大家认知的什么里约热内卢、圣保罗的这一侧的巴西，不是亚马逊雨林的巴西。是。那这一侧也原本有雨林。那他小时候住的，他是个农场。他说他们那个农庄大概有35户，大概就养牛。对，养牛。他们就自给自足，自己种各种吃的。然后每年就一次把牛赶到市集去卖掉，这就是他小时候。对。那农场里面，他印象中有超过一半的面积都是雨林，然后他跟鳄鱼一起玩。跟凯门鳄跟各式各样的动物，他是很开心的，而且他对他从地狱回来，他太太说你曾经活在天堂。那可是他又看到了一次地狱，就是他们家的农场树都不见了。是，那他太太就说，那你为什么不把天堂再种回来？然后他刚好有一个朋友，他自己说是做森林工程。那其实就是造林业者啊，就是我们一般认知的造林业者。那请他帮忙，然后他也有环保的概念，他就知道他不能乱种树他也不是乱种树，他只种原本在他小时候在那个地方的原生植物。然后他就在周边采种，然后种。但是很悲惨的，不能说很悲伤，就是第一年几乎都死掉了。对，他有讲这个故事。对，因为这就我之前讲过，雨林消失了，你要再让它恢复很难，因为它土壤非常贫瘠。再来是很多雨林植物小时候需要遮阴，然后需要比较高的空气湿度。当你都被破坏掉，整个环境的湿气各方面都没有的时候，你要让树再种回来，很难。但它就是可能还。就是至少不是完全退，比如说他第一年死亡率可能高达90%好了，但是至少是不是还有10%？他就每年这样试，然后经过了几年之后，有一些树长大了，环境开始微微的改变之后，其实树适应力就变好了。那经过了他从0几年，然后一直大概10多年的时间，然后他到处募款，他也去西班牙募款，去哪里募款，然后慢慢把这一块，他种了200多万棵树，然后让它慢慢回来。他讲一个最经典的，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听一看。其实台湾也曾经有发生过类似的事情，我们等一下再讲。他讲一个最经典，他说人洗头发，人如果洗头发，你不要去吹它，水会因为头发关系，它会干很慢。那如果你是光头，3分钟。头就干了，你根本留不住那个水。那森林的作用就是在这里，就如果你今天是光秃秃的大地，雨一下，水马上就冲光了，直接进河流，可能不用3天，就干掉了。可是如果有森林，那个水可能要经过几个月才会进河流，
这个就是我们讲涵养的概念嘛，对，涵养，对，那就是森林在水循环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是，那其实不是只有他证明了这件事情。我们台湾种树的树王赖赏也是啊，当初种垃圾山的时候也是光秃都没有水，附近河川都干了。他把树种回来，水又回来了，动物又回来了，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容易理解的。然后，但是他用一个很我听过最妙的就是他用头发这件事情来跟大家解释。萨卡多自己是光头，对，他自己是光头嘛，然后他太太头发很长很多。我们可能每年一直降雨，可是我们这几年其实一直有干旱的危机啊。是。那很多人过去传统农法种果树，种很多下面草通除光的，然后果树可能都是矮化的，所以其实果园也是留不住水。所以我们其实过去我们使用土地吧，甚至种高山蔬菜各式各样的方式，就是一直在让水快速排到河川，然后流掉。是。那所以他讲一个最简单的，我觉得我们这几年应该会有切身之痛，就是那个水。我们降雨量这么高宜兰一年降雨量1万1万毫米，然后台湾平均降雨量超过2000。以色列搞不好只有500。我们的雨量是人家这么多，但是我们却留不住。对，这个，对，他的故事是蛮。他在 TEDx 上面，他实际讲话可能10分钟了，因为他放了一大堆影片都没有讲话。对，他放了很多影片。对，其实大家可以去看一下 TED 哈，TEDx 它里面其实他有谈他这个概念，我也觉得这个是蛮重要。刚刚瑞敏讲到一个很重要，就是说，其实因为如果土本身已经光秃秃了那它其实含养不了水。为什么会有森林大火？就是那个地都很干嘛，对不对？所以你只要一个东西掉地上，它很容易燃烧。如果它里面水多的话，其实它是不容易，不是那么容易可以烧起来。我上次听一个学者在讲森林大火为什么现在会越来越多，其实跟这个水的涵养也是很有关系的那其实是我们在讲这个，我还要回答来讲说种树是不是能减碳这个话题就是说，因为去年我们在讲说生物多样性公约这些缔约国他们在经过那个疫情，本来是第15届的会议那延到去年嘛，本来应该是2020年要开，就后来延到2022年所以本来是2020年要在昆明召开，那后来就变成在蒙特罗召开，就是去年年底12月的时候，他就提出了这个30乘30很多人就说什么叫30乘30，他就说他们就共同约定，这中间好像有197个国家吧，他就约定说在2030年前要保护地球的海陆30%的环境所以这里面也在讲说也可以种树那种树等于是种碳的约定，但是也有环保团体诟病说，如果你只是单独种树的话其实是没有办法降低这个发烫的地球的温度反而是一种漂绿那瑞敏你的看法是什么呢？我们先讲，我们之前其实也曾经讲过，种树减碳并不是大家想的那么简单，它要考量很多，比如说什么外部性，什么基线，各式各样的。那个我们大家就自己去听前一集，我们就不再细讲。就是种树这件事情，它其实是一个很高的专业。你看，这个萨卡多他并没有自己去做这件事情，对，他其实是请了林业专家来做，而且他考量的是他要让动物回来，所以他考量的是生物多样性极大化，而且要用当地的树种，他也不是只有种高大的经济作物他种了很多，就是后来连草本，你其实有很多影片，你进去看棕榈草本，他在复原一座雨林，他在复原一座雨林我们常常对造林的想象就是种了很多树，然后每棵树都一样大，是。对，但当然，我们现在台湾也蛮多学者在推所谓的，就是类似原始森林的样貌去造，就是不是传统那种我种了很多柳杉我种了很多红块，你可能还要考虑副层、下层要种什么，里面的地杯是什么，就是不能在我们现在已经21世纪，不能再用传统那种
林义单一种但是种树的概念哈。对，但坦白说，那些种树来减碳的，他很多时候他当然也会要求说不能种单一树种，可能要种多少树种。但为了调查各方面，或者是他也会考量到未来伐木要使用，他可能没有办法真的复原，成那个样子，就是因为说真的，人类就是有使用木材的需求，你不可能不用木材，那你就要把土地分级。如果这块地，人类为了永续在地球活下去，要永续使用木材，那种了20年、30年或50年轮法起到了法采使用，法采使用，我觉得这是合理的，只是说。你一件事情不可能完美无瑕，就是如果你希望整块地球都恢复成亚马逊雨林，难道你每个人全部都要穿丁字裤吗？都不用电吗？就是我的疑惑在这里，就是他们可能对石化产业、对高科技产业有很多的想法，但前提是，那我就想请问这些环团，那你办公室会不会开冷气？开啊，你出去会不会坐汽车？对啊，所以你不可能不用电。那我是比较中立的，就是要在维持现在人类基本的生活需求下，去做一个妥协，而不是说极端的要把地球恢复成没有人类的状态。是。那如果要走到这样，那就不叫永续了，因为永续是指地球也可以永续，人类可以永续在这一块土地生活，达成一个平衡，就是土地不要在原始的环境不要再被破坏，那已经被开发的环境，比如说我们已经变成是农田了，我们又在粮食自给的情况下，你还是要吃，那你还是要种田，应该是这样，而不是说想要把已开发的土地通通变回。未开发的状态，萨卡豆他的例子是那个农场他就已经不使用了嘛，他的姐姐不要，那他可能也想到的是他小时候这里就是雨林，因为短短的几十年而已，他想要把它恢复成雨林，那是他个人一块。可是当你考量的是整个地球村的时候，你就不可能什么都不想啊，你还是要考量人需要使用木材，人要吃饭，人要吃各种粮食作物，我们只能在减少碳，然后减少不再破坏原始雨林的前提之下，去做一些经济活动。难不成叫农夫都转行？农夫都转行，我们就没东西吃了。对啊，这个我觉得这个太极端了一点。我是比较中庸的啦。是。那讲到这个东西就是说，因为刚刚也讲说种树不能种单一树种嘛，那当然很多他会觉得说反正就是种树嘛，那当然刚刚瑞明讲到说，因为萨卡多他自己拥有那块土地，所以他可以去种，他照他的意思那我们今天来讲台湾了就是你刚刚有讲赖嗓，对不对？赖嗓的例子可以多讲一点吗？赖嗓他其实也是私有地啊，在大雪山，而且他的故事其实节目都有采访，就是他在29岁的时候，然后继承了他们家的货运行，然后有30亿。然后拿去买土地，一开始还被骗买了垃圾山，然后后来他就靠自己的力量，一颗一颗把它种回去。那他其实也有去问说，种什么好？然后人家跟他说，种牛樟啊，种什么的。那他大概种了100多种树。那他可能他还是比较传统的那种林业的方式啊，就是从照片上看起来。就是他可能不是像萨卡多这么极端，那可能他一开始也没有考虑那么多，但必须说真的，自己说真的，你自己摸着你自己的良心，你爸爸留30亿给你，你会拿30亿去造林吗？光是这件事情就非常的了不起了。是。然后再来是原本没有水，然后原本都是垃圾的地方，恢复成绿油油一片。就我还是不，就有些人可能会用更专业的角度去 challenge 他，但是我觉得那是他私人的土地，然后他愿意用种台湾的原生树种，然后这一点其实我就已经觉得很佩服。但
有可以做得更好的地方，但是那都是后见之明吧。是，对，其实不可能苛责一个不是林业或不是生态的人去做一件高标准的事情。对，其实瑞敏讲到这个东西，就是说，因为我们最近在谈那个，就是我刚刚也在讲那个30×30嘛，讲这个 COP15的30×30生物多样性公约缔约国的会议它其实有在谈到说，都市可以怎么样让它绿化也可以变成说，不会只是这些保育，只是在农村，只是在乡村里面其实全世界趋势开始有一些比较先进的国家，他们也在都市里面开始让公园的绿美化是有点荒野化其实这个是很有趣的，我觉得我们也可以有机会可以来谈谈这个话题也是对，也是蛮有趣的。生态绿化的部分，对，生态绿化其实让整个都市也可以一样是生物多样性不是像过去那样子的就是把它一起剃平头然后你好管理这我们下次可以来，台湾有一些例子。对，我们可以来聊聊这个东西。好，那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我就谢谢瑞敏跟我们来谈这个萨尔卡斗这位纪实摄影家是一位蛮有心的一个，他其实应该现在也算是常被归类为公益家了可是我们也在讲说，在这个 SDGs 永续发展目标之下，其实有时候这个公益它其实不见得只是永远是公益，它也一样可以变成是一个它可以是有一个更有价值的看待那我觉得这个我们也可以再聊一聊好今天谢谢瑞敏跟我们带来这个我们一起谈的萨尔卡斗，但他在台湾也有翻译过他的书，大家如果有兴趣也可以去看一下摄影集，大家可以去买，对，然后用他的名字搜寻，可以找到非常多的资料，对，非常多的资料。我觉得光 TED 那个TEDx 你去听他大概讲10几分钟的演讲，其实也蛮有获得的好，谢谢瑞敏，谢谢。各位听众，欢迎我们的来宾，作家姚若杰。谢谢碧玲姐，大家好。是若杰其实之前有上过我们节目，那这次我为什么会请他来因为他帮我写了一篇那个动物的避暑良方虽然现在已经是秋分了，但是老实说不下雨的时候还是非常的热是秋老虎而且今年实在热的蛮久的对，所以其实真的是体感，我们的体感温度真的是可以呼应说新闻报道说这是有记录以来全世界全球最高日均地表气温而且听说要进入这个圣一年，还不是最热听说这个高温呢还会持续好几个月，而且说明年会更热听到我就觉得听说是这样，对，听到我们真的觉得快不行了所以我就请若杰说，因为若杰他是念昆虫系嘛然后他这个看 paper 也没有问题，我说你可以写一下这个动物的消暑良方吗结果看你写哇，会流汗的动物其实不多居然只有马跟灵长类听了我就真的是我想说哇，我的天哪，我其实常抱怨说为什么这么会流汗哇，原来这个是进化的表征，搞半天是，所以我们要来问一下流汗到底有什么作用好，流汗它最主要是因为从液体那个汗水从液体蒸发成气体的时候会需要热，所以流汗的时候就会把热从我们的体表带走。那如果就是说全身是毛的动物，其实就不是很利于流汗，所以像我们很熟悉的狗它就不能流汗，而是靠张开嘴巴、伸舌头、喘气来散热。那灵长类是少数会流汗的动物。OK， 好，你讲灵长类是少数会流汗的动物可是像马你说也会流汗马是怎么流汗呢对，所以马它也算比较奇特的动物，它也是跟我们一样是有汗腺，而且全身体表都有汗腺那它就是一样从体表流汗的OK， 所以马也会这样那个满身大汗这样子意思就是这样对，所以马它也就是为什么马它是可以也是一种很优秀的可以长跑的动物然后我不知道有没有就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说就是在赛马之后有一些人他其实会把马盖起来
就是那个也是怕说像我们人类一样，就是流了满身大汗之后，如果直接吹风的话，可能会感冒的。哦，是这样的意思，所以马会感冒。就是如果没有好好保护的话，哇，真的很妙，难怪原来如此，这很有趣哈。所以人家讲说马哈，常常讲说骑马人会说马有灵性哈，说马有后眼哈，然后说马那个其实因为你骑马的时候，因为我以前骑过马嘛，我有一段时间常在骑马，其实你骑在马上，那个马就跟你好像是全身是一致的。你真的觉得它跟你就是一体的那种感觉，而且你会感受到它的心跳，它也会感受到你的心跳。真的很有趣。然后你很神奇的接触，对对对。然后你骑马哈，如果说你上马的时候你很紧张哈，马就会开始整你，它就带你去撞墙啊，带你去那种，其实真的很有趣哈。我就想到这个，我觉得因为你讲的时候马会流汗，我想说哇，真的跟人这么接近哈。那你有写说有一篇报道嘛，是这个伊朗的这个沙漠古城哈，叫雅兹德哈，它有一种传统的这个土石建筑，然后这个建筑中间有一个高耸像烟囱的捕风塔哈，可以促进这空气的流动。你可以讲一下这个原理吗？它那个捕风塔就是一个在建筑中央一个比建筑本体高上去很多的塔。那我们知道热空气是会往上升的，所以在那个建筑里面蓄积的一些热空气，它就可以从这一根塔这样垂直往上飞出去的。那当上面空气飞出去之后，下面靠近地面这边比较凉的空气，它就可以直接进入这个建筑里，所以这样子就会有一个空气的流动，就让我们觉得有风的感觉，是这样就会比较凉。是，那你说这个原理会让人想起某一种白蚁的蚁种哈？这个白蚁它是怎么样？它的蚁种是怎么样的？就是这个有一类它是会在巢里面养蕈类的白蚁，那因为它们有蕈类又有白蚁，那里面就会产生很多二氧化碳，还有一些湿气什么的，是，所以对白蚁来讲，它们的空调就非常重要，是。那所以蛮早就有人做研究这些白蚁蚁种的结构，那它们蛮大的，有的可以高到2-3公尺那么高，蚁种啊。对，蚁种本身太巨大了，就是白蚁自己，就是小小只的白蚁自己盖的，自己把它建造出来的。那这种蚁种里面，它就有很多的通道，是，所以这些通道它就真的像通风管那样子，可以让气体从底下这样一直上升到最外面，从那个蚁种的表面这样飞出去。是，然后这些白蚁他们甚至还会很忙碌的去控制这些根据天气跟可能内部不同的需求，是会去开关这些洞然后它甚至可以让巢里面的温度是保持恒温哇的状态。生物真的很奇妙哈。那你还讲对，你还讲还会养蕈菇，好好玩呢。白蚁会养蕈菇，对啊，对，然后你又自己吃，对，自己吃，哇，自给自足，好妙，自给自足。对，然后你有写到说有一组科学家对这个蚁巢的结构做了更详细的研究，说非洲还有一些不养蕈菇的白蚁这更好玩了它不养蕈菇，它的蚁种表面有比较厚的这个墙壁哈。那你说这个好像没有缺乏跟内部直接联系的通风管道在里面这个白蚁怎么呼吸？那他们对啊，对，所以这些科学家也很好奇，所以他们是用了比较进步的 X 光去更详细的研究这些蚁。那之后来是发现说，他们的蚁巢其实还是有洞，只是那些洞比之前研究比较多的那个养蕈菇白蚁的那些通气孔要小所以一开始比较难观察到。那他们用这个 X 光就观察到说，这些比较小的洞，它还是能够里面是相连通的然后这些洞还有小，然后还有更小的。那更小的是说，它如果有水不小心跑到比较大一点的洞的时候，那个更小的洞它就会产生有毛细现象。可以把水从那边倒出去，所以就不会塞住他们可以用来呼吸的这些洞。
哦，好妙哦！这动物真的是，这个其实可以给我们人这个节能建筑有一些灵感，对不对？对对对，哇，这好有，因为要能够通气又能够排水，那这个真的是很厉害。是我们在讲哈，这其实讲那个仿生科技已经讲了非常多年哈。那这个从这些动物身上，我们就可以学到很多仿生科技的绝招哈。对，嘿，那动物哈，其实因为他们有些真的要避免这个阳光直射，我们人当然有时候就是带阳伞嘛哈。那哪一些动物有什么绝招啊？最常见的其实就是直接就躲到洞里面去，所以像很多爬虫类还有昆虫，他们就是洞里面的地洞或者是石缝下面。那像是树荫下，其实草原的动物就会这样做。然后我们现在机车骑士也会这样做。然后我另外是有发现找到一种叫做南非地松鼠的动物。它跟我们常见的松鼠不一样，它不是在树上活动，而是在地面活动，所以它就比较容易曝晒在阳光下。那它很妙，就是它会主动用自己那个蓬松的松鼠尾巴，这样覆盖在自己身上，就可以像阳伞一样。真的？那它的尾巴要很大咯。对对对，就是那种毛茸茸的。对，那所以这个其实你看这个好有趣哈。那还有一些动物它会用什么接触凉感，对不对？所以接触凉感有怎么避暑呢？这个是在无尾熊身上发现的。那因为澳洲无尾熊它一天花很多时间抱着树干睡觉。那科学家就好奇，就测量那些无尾熊它待的地方，就发现他们会去待的那个树皮是跟别的他们不待的树皮比起来，那个无尾熊待的地方温度真的比较低，所以其实有点像我们会说那个猫它知道哪里比较凉就会去哪里，所以在无尾熊也是这样。是，所以它这个无尾熊就绝对凉感这样的这个意思就对。那还有就讲说袋鼠也很好玩，因为澳洲的动物我常都觉得他们是很妙的动物哈。然后他会朝这个手背上吐口水，然后把两背粘得湿湿的，用口水来蒸发散。为什么是手背呢？而且我一开始也想说为什么是手臂，然后后来查到说因为他们手臂上的微血管比较多，就那边分布的血管比较多，所以从那里散热的话，就是效率也会比较高。OK 所以这个用手背这样散热，这个真的是我还不知道那个袋鼠有这个真是很有趣。然后你还有想到说那个生活在沙漠的这个撒哈拉银蚁它的体毛又怎么回事呢？对，它这个银蚁就是表面看起来真的像有点有银色光泽的那种感觉，那它那个是它的体毛造成的。然后所以就有科学家研究发现说，就用显微镜去看，那发现它这个银色的看起来像银色的这种毛，它的横切面是三角形的。那个三角形就有点像就是它有个很明确的三角形的角度，所以当阳光照射下来的时候，它那个光就会被反射掉。那而且这些毛它是稍微重叠在一起，所以如果阳光照射下来遇到第一根毛它没有完全能够反射掉的时候，下面一根毛还可以再继续做这种反射作用。所以基本上就是阳光它带有热度的这些光，它全部都会被这些毛反射掉，就不会抵达到这种银蚁它本身的身体，然后这样就可以抗热。是，所以这样子的抗热也是一种，就是它其实本身生物的构造哈。可是我们在讲到体毛，还有就是说，因为大象它身体很巨大嘛哈，那它其实表面积来讲相对是比较小的，所以它也是用体毛。你写到就是大象，我们看到它的体毛其实真的是比较稀疏的，对不对？那这个比较稀疏的体毛有助于它散热吗？对，一开始最早因为
一般认识觉得哺乳动物它身上的毛，它大概都是保暖用的吧。所以最早有人看说，大象体毛这么稀疏，可能就是因为它不需要保暖，所以毛就渐渐退化。可是就有一些人他就去进一步做研究，去测量这些毛的稀疏程度，跟毛的形状，然后发现其实这些低密度的毛其实是有助于散热的。那它散热的原理是说，一个是说它毛的密度很低，所以不会阻碍空气流动，就是不会像保暖的那种毛一样，让一层空气留在你的体表，帮助保暖。这种毛是空气吹过去，它就可以散热。然后另一方面，这种毛它的修长的构造可以把热从皮肤往外面带出去。然后所以科学家发现说，毛这个本身的构造就可以提升散热能力1%，然后当有微风吹过的时候，还可以提升到23%。那所以就是说，这些毛它稀疏，但是不是退化，而是其实是有助于散热。OK， 是稀疏有助于散热就对了。所以不管是亚洲象或非洲象，因为其实他们生活的环境都相对是比较热哈。那这么庞然大物要排热，其实真的是一件很辛苦的事情哈。对，所以其实我们在讲这些动物哈，那像譬如说我们在讲说，非洲因为像狮子是生活在非洲嘛，对不对？好，那它也会碰到狮子，我们看到它毛，尤其公狮，我们会觉得它毛茸茸的，对不对？很热嘛。它们其实是用猫是怎么样散热啊？就是猫科是用舌头吗？对，基本上也是用舌头，就是不是从没有毛覆盖的地方散热。OK。然后他们其实也会水域，像老虎也是会嘛。猫虽然可能比较少见，但是其实就是猫科动物它是会去水里面。是，所以猫科动物它是会去水里面那个，像我们是讲说猫怕水啦，不晓得这个讲法是对不对哈？因为从小都会听到说大人会讲说猫怕水哈，不知道是不是？所以猫，你看他们说猫洗澡都是用舔自己，对，那猫科动物会去泡水，这个也是对我好像真的，我看那个拍非洲的影片，我是有看到那个好像是豹，对不对？好像会对，其实应该猫科动物都还是会，主要是可能应该要够热的地方，是才会做这件事。对，好，所以今天我们在讲到这个动物的散热，其实蛮有趣的。我忍不住，因为你是学昆虫的，昆虫会不会怕热啊？会，因为昆虫它没有自己调整体内温度的能力，所以它的温度很容易受环境影响。OK， 所以昆虫很容易，万一太热会被煮熟吗？还是怎么样？随便乱问，就是说体内的那个代谢没有办法正常进行，那就相当于煮熟真的。所以如果太热的话，它们就必须躲起来；那不够热的话，就必须出来晒太阳。OK， 所以我们常常看到那个甲虫就躲在那个树，或者他们有的都在那个腐殖层，对不对？对，或者是日正当中的时候，他们就比较少出来。OK， 所以他们真会挑时间出门，对不对？跟我们人一样啦。对，所以刚才讲的那个撒哈拉银蚁，它就真的比较特别，因为它是会在中午跑出来觅食。哇，真的大昆虫。正午出来觅食，这不是跟自己过意不去吗？对，就是因为它的散热力很强，是它的抗热力强，是，所以就可以跑出来。对，哇，这很有趣。其实我们这一篇很多人看了就说哇，动物海，那我自己也觉得很妙，因为在热到真的，我觉得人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哈。所以平常这个为自己流汗常会抱怨，才发现说原来好吧，不要抱怨了。其实流汗是很厉害。
害的。是我们常会很羡慕那个不流汗的人觉得他们好棒不用流汗，不会流汗然后那个不会这样看起来很狼狈的样子，原来其实是会流汗的人是比较进化哇，真的是这时候马上对自己的身体构造改观好，对，今天非常谢谢若杰跟我们来谈这个动物的消暑秘方消暑良方那也希望大家这个在这么热的天气里面除了开冷气以外，还可以想办法用别的方法消暑好，今天谢谢若杰，我觉得这个题目真的很有趣所以大家看了觉得蛮好玩的，其实它很动画感这个题目还蛮适合我也觉得蛮有意思的，所以希望大家看了有意思的例子之后可以就心里面就觉得凉快一点，对，心就稍微沁凉一下谢谢若杰，谢谢各位听众的收听。人生不插花是由见证环境教育基金会跟上下游副刊共同制作。如果您对饮食的上下游有兴趣，欢迎您可以收听上下游新闻部所做的食农搜查线。如果您对饮食生态、农林渔牧的文学有兴趣的话，欢迎您可以订阅人生不插花，也可以订阅我们的上下游副刊。谢谢。